大家好，我是马德拉。最近几个月预定的小裙子，最近差不多都到货了，正好今天来做一个开箱视频。今天穿的这件卫衣是 Milk 的，觉得这个猫咪非常可爱。好啦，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去试小裙子吧。这是 JJ 的娃娃屋。这件裙子的设计非常有特点。首先，这个绿色的配色我就很喜欢，然后里头是一个房间的布局，外面这一层绿色的纱就像是一个绿色的窗户，纱上面有印上里头物品的模糊的影子。它的材质是他们家那种比较厚实的双钩丝，看起来像抽丝一样，但是其实是布料本身的纹理。我还蛮喜欢这种布料的，感觉很有细节。真的很喜欢这个紫色和绿色的配色。我买的这件是1码，感觉尺寸还行。和我身材差不多的同学大概也可以选择这个码数，没有很偏大，然后它是有点小高腰的，也没有卡肋骨的情况出现。总体来讲是一件很日常的小裙子。猫咪，看它的脚，请住手。接下来这一件很随机，这个是一件 VM 的，我在万达家淘到的2手的条纹系列的小背心。我的衣柜里头还蛮缺这种马甲式的搭配的，小马甲非常合适古典系的搭配。然后这一件的版型也是非常好，非常修身。里面这件裙子是这样的，因为那天我在万达网站上看到这个背心的时候就特别激动，因为正好就可以和我里面这个裙子配成一套，然后这样穿起来的话就感觉很像是背心加上 SK 的搭配。这件是 IW 的格纹裙，我之前在微博上有发过试穿的照片。那今天我想展示的是什么呢？是这件，也是在万达上无意间淘到的2手的大衣，它是 Jean-Marco 挺多年前的一件大衣了。因为我觉得这个格纹和 IW 这件裙子搭起来应该效果还不错，就给大家看一看是不是能搭得上呢？感觉还是挺搭的。然后它还带有一个小斗篷，穿好了是这样的效果，我觉得非常好看。这件外套加斗篷感觉就像是量身定做的一样，非常古典。这件是 VM 的条纹短款 OP， 我本来想买的是长款的，结果长款的很快就卖完了，然后就想干脆订一下短的好了，结果发现其实短的也很好看，而且就显得很乖巧，非常合适我这种长得比较矮的人穿。布料是非常顺滑又很柔软的棉布。这个领结是可以摘下来的，不要领结的话就显得更加日常普通一些。怎么会有这么好看的裙子？版型的话，这一件非常的显得人娇小可爱，因为它的肩膀是有点缩进去的，所以不会显得巨肩。腰身可以根据自己的腰的宽度，把腰带绑得紧一点或者松一点，穿上去显得非常的挺拔。这一件是深绿色的，就看起来和干色有点类似，但是仔细看一下还是可以知道是绿色。这个是另外一个颜色，因为我的裙子
大多数都是深色的，所以想着也可以尝试一下比较浅的颜色。这个颜色看起来就比刚刚那件深绿色的要显得自然，就活泼一点，会很适合春天和夏天比较暖和一点的季节穿着。这个颜色其实感觉不是特别的挑肤色，它是一种带有灰色调，所以说不会显得脸色很脏。大家看一看这个做工，还有布料的拼接，都是非常棒的。VM 家的裙子就真的是会让你想要同一个款式收很多件，因为每一件都非常经典，而且因为它的款式比较日常，希望可以在他们家倒闭之前，把喜欢的裙子陆陆续续的都多色住一下。这件是 IW 的长大成人以后的爱丽丝，翠翠是给她拍过广告图。翠翠穿的是一件蓝绿色的，不过我手速太慢没有抢到，然后买了这件黑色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件裙子的版型很好看，它的下摆是这种2层的设计，非常的古典，而且因为是黑色，所以穿着率可能比那件蓝绿色的还要更高一些。是一件非常经典的、不过时的、非常百搭的裙子。它的料子是非常光滑的那种化纤材料，带有一点光泽感，垂度非常好。这件的黑色是让我非常的满意，非常深邃的黑色，个人感觉就显得比较有高级感。黑的泛白的那种，就觉得有点旧旧脏脏的。同系列还出来一个围裙，是可以单买。不得不说，黑色的 OP 加上这个米色的围裙，看起来就非常像女仆装。但是女仆装有什么不好呢？我觉得那种古典的正统性的女仆装还是非常好看的。一方面又很优雅，而且给人一种很干练、很专业的感觉。这件穿出门，我觉得100%是要被当成维多利亚时期的女仆了。但是真的很好看呀！这件是 AP 的丝绒 OP， 黑色，高腰的设计，它的腰线几乎是在胸下面几厘米的地方，后面这个腰带可以把衣服系得很紧，因为它是带一点弹性的这种丝绒的面料。胸前和领子的蕾丝很好看，很有细节。这件的丝绒材质是化纤，不知道耐久度以及它洗过以后的情况会怎么样。这件它还有配套的一个 KC。AP 家的 KC 我一直都是不太敢戴的，因为几乎是戴了立马就滑下来。不知道为什么做那么淡，是因为说甜娘喜欢戴假发，所以这个头箍戴上假发以后正好玩。发箍形状还是挺可爱的，因为它是比较扁平的，不是像一般那种立起来的蝴蝶结。立起来的话，那种就有点太呲了，我个人是无法带出门的。不过觉得这个发箍本身的形状好像有些问题，就侧面这里非常的凸，无法和头皮贴合，就戴起来有点难受，而且好像戴不紧。这是丝绒 OP 的酒红色，因为这种比较基本的款式实穿率会比较高，我觉得双色入也是可以的。因为这个材料它是垂度非常的好，而且有弹性，所以里头穿的是什么东西的形状就很容易的能够显出来。所以要想穿好看的话，觉得最好是和这个裙子的长度差不多的裙撑，会看起来更有一体感一些。这条裙子的长度比较短，我穿的话，加上花边大概是在我的膝盖中央的位置。这件颜色和我手边的酒红色丝绒的裙子其实是不太一样的，材质的关系，这个就是有一点点星星点点的那种闪闪发光的感觉。
颜色其实是有一点偏紫色的，在移动的时候，高光的部位就可以显示出比较明显的葡萄紫色。接下来是今天要试的最后一件裙子，是前不久出的 AP 的圣诞节主题的一件小裙子。这件和平常 AP 的印花不太一样，因为 AP 的印花一般都喜欢那种非常卡通，就很电脑绘画感觉的，非常日系街头的那种卡通感。你们 get 到我想说什么了吗？但是这一件的话，它的印花是比较偏向复古的，饼图非常可爱，正儿八经的圣诞节的感觉。布料是那种有一点点纹理的，比较柔软的布料。胸前蝴蝶结是可以取下来的，但是我觉得戴上比较可爱。然后领子的形状是有点菱形，有点像一个小小的披肩的感觉，复古感蛮强的。当时看到官图的时候，一眼种草的就是这个深蓝色，虽然之后看到那个深橙色也觉得很可爱，不过想买的时候已经卖光了，所以就买了这条蓝色。收到以后，我觉得应该还是这条蓝色的会更加适合我一些。好啦，裙子试完了。今天这一波开箱主要是以古典系和日常系的为主。这波裙子里头，最让我惊艳的应该就是 VM 的条纹 Classical Doll 那几件 OP， 太经典了，因为真的是可以穿一辈子的裙子。最让我感觉一般的呢是 AP 的丝绒 OP。就总体还算可爱，但是没有特别的让人惊艳的地方。布料方面不是我最喜欢的料子。现在我身上这一件 AP 的圣诞节系列，我发现这个裙子还有2个兜，非常棒。这件裙子在接下来肯定是会穿出去玩的。圣诞节的裙子当然是要圣诞节的时候多多的穿一下呀。不知道你们是不是已经决定好了今年圣诞节穿什么裙子呢？已经买好了吗？可以在评论里头告诉我你圣诞节想穿什么裙子，而且也可以跟我说一下你最近买的小裙子里最让你满意的，或者说最让你失望的是哪些。希望可以看到你们的评论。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